现代人长时间使用3C 产品，并长时间待在冷气房里面，以至于干眼症的罹患率越来越高。过去呢，我们一直以为说干眼症是泪水分泌不足所造成的，其实临床上面呢，我们发现缺油型的病患是比缺水型的病患来得多。其实干眼症的原因有很多，包括前面提到的眼睑板功能障碍的问题，或者是环境的因素，还有其他可能一些空气污染啊，或者长期佩戴隐形眼镜，甚至一些眼表的一些疾病，或者动过手术的病人都有可能会造成干眼症。我们正常的话，泪膜是覆盖在我们的角膜上面。那我们泪膜正常来讲分为3层，从最外层的油脂层、中间的水层跟最靠近角膜的黏液层。睑板腺功能障碍呢，俗称豌豆眼。那临床上面为什么要叫豌豆眼呢？那因为它是属于这个缺油型的一种干眼症。那因为呢，当我们的皮脂腺呢，在这个眼周地方产生一些发炎之后呢，皮脂腺里面的一些油脂就没有办法造成正常的分泌，会阻塞到这个皮脂腺开口的地方。那这个会排列在我们的眼周部分，就像这个豌豆这样一颗一颗的。好。目前呢，我们使用这个强脉冲光去治疗干眼症的部分，因为是透过这个 OPD 一个优化脉冲光的一个治疗，然后呢同时治疗这个上下眼睑。那它呢，因为能量的均匀，所以呢它治疗时间很短，那病人的舒适性也比较高。那当然，目前用这个方式呢，跟过去的传统的这个热敷跟这个按摩有什么差别呢？因为热敷跟这个按摩的话，它的效果比较短，而且不能够做深层的一个治疗，所以病人在这个热敷跟这个按摩之后，短时间之内又会发生干眼的一些症状。目前我们使用强脉冲光治疗干眼症呢，它到底治疗的周期是怎么样？大概3到4周要治疗一次，它的疗程呢大概会3到4次，那持续时间大概可以持续半年到1年，那效果算相当良好。对于干眼症病人呢，一般就是要先从你的环境改善开始，就是避免在太干燥的或密闭的空间。那针对缺油型这一类的病人呢，其实呢最重要就是在眼睑的部分的清洁跟健康是很重要的，才能够让你的腺体能够达到一个正常的一个分泌。所以呢，不管是透过热敷或者是睑板腺挤压，甚至我们现在提到的这个强脉冲光治疗，才能够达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治疗方式，改善病人的干眼的症状。